我是阿杜。有网友私信我说冲浪四步怎么跳？说实话，我也不知道怎么跳。那么怎么办呢？针对这个问题，我上网查了一下冲浪步，网上确实有个冲浪步。那么我数了一下，正好也是4步。好，那么我就觉得这个步可能就是我们网友所需要想学习的这个冲浪4步。好，我看了一下，这个步伐很简单，也很漂亮，所以我今天把它拿出来做一个教程，和大家一起学习。好，下面我们做冲浪4步的慢动作分解。侧面分解，首先跳2个基础奔跑，一个倒回来，2个，好，第3个起脚的时候呢，它踩下去的时候呢，这个右脚不是往后滑了，是往前滑，形成一个倒奔，然后呢收回来，往后踢脚，好，这就是冲浪4步。我们数一下啊，1、2，2个基础奔跑，第3个呢，起来踩上去的时候呢是往前踢，然后收起来往后踢，我们数一下它的节拍，1、2、3、4，好，再来一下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。好，下面我们把它连起来，用口令的方式跳一遍，1、2、3、4、2、2、3、4、3、2、3、4、4、2、3、4、5、2、3、4、6、2、3、4、7、2、3、4、8、2、3、4。好，以上是冲浪4步的慢动作分解，请大家多多练习，熟能生巧。在练习过程中碰到什么问题，请你私信我，我会帮你一一解答。如果轮到什么事情我也不知道，那么我会去上网给你查询，让我们一起学习，共同提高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。如果你觉得今天的视频可以帮到你，那么请你分享给你身边的朋友，让我们一起来学习1步5，记得分享哦，拜拜。好看时